数名大头家，先前民进党初选爆出了监委大战啊，在今天民进党台北市立委参选人的共同登记前造势活动，王世坚、何志伟都先后到达现场。当时啊，高嘉瑜委员就主动牵起了王世坚和何志伟的手，而高喊动算。不过呢，何志伟却被抓包，没有喊出来啊。啊，其实当初党内说要监委瑜的时候啊，这个高委员也是其中要被监的一位啦。所以呢，现在呢，哎，又有小绿在高嘉瑜的后面紧紧咬住不放哦，所以呢，这会不会让民众觉得说，其实，在绿营里面，如果讲真话、挺民意而不挺党意的人，是不是就可能会被人修理呢？委员怎么看？当然，我觉得民进党就是一个多元民主的政党，总是会有不同的声音，有不同的意见。那对支持者来讲，当然也有很多不同的想法。所以对我们而言，就是要努力的去凝聚支持者的共识，能够团结支持者，才有办法赢得胜选。那我觉得，不论是我，或是世坚大哥，或是何志伟等等，其实在民进党里面都有不同多元的存在，各自有各自的特色跟特性。那就像国民党，你说看起来好像都是一个模子印出来的乖乖牌，那在民进党里面就有很多像我啊，或者是王世坚啊等等这些。那我觉得让大家看到说，民进党就是一个有不同声音的政党，这个绝对是一件好事。那今天也有机会让大家看到说，民进党团结一致的这个新气象哦，包括我跟王世坚跟这个何志伟都一起来齐喊台北市要八席全上，团结一致。那过去很多人戏称我们是监委鱼，其实那个只是一个大家可能见缝插针的说法。但无论如何，我们都会屹立不摇在民进党里面持续的继续的坚持让民进党更好。我想这个也是我跟世坚大哥一直努力的方向。所以我觉得到目前为止大家可以看得出来，民进党无论内部是有怎么样不同的声音，但是到了选举大家都会团结一致，因为知道如果分裂，如果不团结，就是让国民党渔翁得利。所以我们都是坚定信念，唯一支持赖清德，跟现在蓝白河变来变去，然后到底要支持谁都搞不清楚的状况是完全不一样。因为我们从头到尾就是坚定我们的信念，坚定我们的价值，坚定唯一支持赖清德。那当然赖清德在内湖南港也是唯一支持高嘉瑜，而且100%的力挺。因为赖清德今天也特别提到，内湖南港只有高嘉瑜能赢，而高嘉瑜就是唯一能够胜选的候选人。更何况高嘉瑜在内湖南港做了非常多的事情，是一个得到公都盟动保优秀、司法正义优秀立委都评鉴第一名的立委。这点也需要让民众知道说，高嘉瑜不行会问政，也会做事，而且呢非常的优秀，然后也争取到捷运东环段，也推动了这个降低公设比的修法，降低保健食品关税的修法，那也成功的让我们内湖的交通的长久以来的问题能够解决，推动柠檬车法案，这些都是实际对于内湖南港民众最有帮助。而拿出这些最实际的政绩，才是最民众想要看到，并不是在台面上做这些政治上的尔虞我诈，或是权力分配，这些都不是对台湾有帮助的事情。好，我们先休息一下，马上回来。